欢迎收听由趣月有声出品的有声书《武神厨彩》，作者按摩师，演播麦小布、萧天意。第1986集，秦晨被那龙潮吸引，精神完全沉浸在了其中。而就在这一瞬之间，有人如鬼魅一样偷袭秦晨，欲一击斩杀秦晨。秦晨反应已经够快了，但是这一刀依然是扫过他的胸膛，竟然将他身上的龙鳞给切割开来，鲜血淋漓。在这一瞬之间，对方还轰出了一只宝印来，欲击碎秦晨的头颅。秦晨双手一封，砰的一声，他整个人被震飞出去，重重地摔倒在了一座废弃的星辰上。偷袭的人来得太快了，在这一瞬间就给秦晨两招致命一击，对方只怕是潜伏了很久，就是等着最好的时机给予秦晨致命一击。暗行帝尊，见一击之下影子一闪便消失的人影，有人感知到了这里的战斗，脸色大变，失声叫道：“暗行帝尊，这是黑夜族极为可怕的人物，极其擅长暗杀。虽然他不是杀手，但是在万族战场上，很多人都对他忌惮万分。”因为暗行帝尊有一种天赋神通，能够隐匿虚空，杀人于无形，同级别强者中极难有能躲过他暗杀的。这小子竟然没死。看到自己一击没有杀死秦晨，暗行帝尊眼中流露出了一丝惊讶。他之前也了解秦晨身上拥有两枚混沌果实，目的要将秦晨斩杀之后夺走两枚果实，再去探索这特殊之地。可是没想到一击之下秦晨只是受伤，真龙族的防御的确可怕呀。轰隆的一声，秦晨从那废墟星辰之中猛地冲了出来，身上被切割开的肌肤迅速愈合起来，对着暗行帝尊冷笑道：“再来呀。”啥？而在这时一道狂吼响起，轰轰轰轰，虚空轰鸣，如同是一头巨大的猛兽狂奔而来一样，秦晨背后一个巨大无比的石头人狂奔而至。他就像是一头疯牛一样，以自己庞大的身体直接撞向了秦晨，是巨炎族的高手。给我滚！秦晨冷喝一声，大拳崩天，狠狠地击中他的胸膛。轰隆的一声，秦晨这一拳可以击碎一座山峰，但是击在这个人的胸膛之上，就像是击在了一座铁山之上一样，这个巨大的石人竟然是浑然无事。砰的一声，秦晨一愣之下反而被眼前这个巨炎族的高手给撞飞了。真龙族的力量不过如此，和我巨炎族比起来实在是不值一提，交出混沌果实饶你不死。这个巨炎族高手如同是一头蛮牛一般的再度冲撞向了秦晨，疯狂无比。巨炎族的金刚帝尊。这个时候有人看到了这里的场景，都纷纷的惊声说道：“这又是一尊和暗行帝尊齐名的高手，实力非凡。巨炎族虽然在宇宙中的排名不算顶级，但是这金刚帝尊实力却是不凡。之所以被称之为金刚，是因为他修炼了巨炎族的顶级功法大成金刚圣体，此功法乃是巨炎族中流传的顶级功法，被称之为宇宙新代的最顶级108炼体功法之一。宇宙万族种族繁多，延续10000年，虽然这大成金刚圣体在宇宙108种顶级炼体功法中排名倒数，但是也已经是无比强悍了，极为不凡。轰隆一声，此际金刚帝尊浑身爆发出了通天气息，岩石形成的肉身之上隐约的有金刚之色绽放，真的像是变成了一个金刚巨人，威猛无比。大成金刚圣体第一重完美形态，神家护身。看到金刚帝尊演化出金刚之色，有略像其他地方的强者不由得为之动容地说道：“大成金刚圣体极难修炼，光是第一重就难度极高，
而能修炼到完美形态的少之又少，而这金刚帝尊便是其中之一，才得到此帝尊名号。只是众人没想到，这金刚帝尊一上来便对秦尘动手，而且直接就是杀招，显然是要将秦尘在短时间内擒拿下来，夺走混沌果实。不过也是，谁也不知道这废墟星空秘境中到底有什么宝物。相比而言，两枚混沌果实只要是得到，足以称得上是大收获。一鸟在手和千鸟在林，该选哪一个，或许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理解。但是暗行帝尊和金刚帝尊都做出了自己的选择。金刚帝尊隆隆杀来，一个帝尊已经很逆天了，而一位大成金刚圣体修炼到小成境界的帝尊又是何等逆天呢？何等强大呢？此时金刚帝尊狂奔而来，虚空震动，他横冲直撞，以最凶猛的姿态冲向了秦尘。对他来说，刀枪不入的身体那就是最强大的武器。比力量，给我趴下。秦尘知道对手的情况，怒喝一声，龙爪凝聚，化为了无尽的权威，对着那金刚帝尊再度轰出。此时龙血之气激荡，尊者气息暴卷，强大的龙威在秦尘的身体之中凝聚，为秦尘带来惊涛骇浪一般的冲天气血，让秦尘的大道之力疯狂地飙升着。嗡的一声，秦尘的身体舒展，化为了一头真龙出世，震慑九天十地。他直接演化出自己感悟的真龙形态，以无敌之姿一爪与金刚帝尊碰撞在一起。砰的一声，惊天轰鸣响彻，金刚帝尊被秦尘一爪轰中，身上顿时闪烁出了道道金刚之色，明暗不定，强大的冲击波瞬间朝着两个人轰击，两个人都在这片宇宙中岿然不动。秦尘身体内的龙气如同是汪洋一般的不断冲入金刚帝尊的身体，扑的一声，金刚帝尊的身体震荡，吐出了一口鲜血。什么？他大惊。然而金刚帝尊就像是杀不死的小强一样，秦尘如此庞大的霸道力量之下，虽然是轰得金刚帝尊吐血，但是依旧是无法将他轰上。金刚之气涌动，给金刚帝尊带来无可比拟的强大防御。这大成金刚圣体果然强悍，秦尘变色，宇宙最顶级的炼体功法之一果然不凡，这一击普通帝尊怕是直接要被轰爆了，但是这金刚帝尊却只是受伤而已。你杀不死本座的。被秦尘一拳轰得吐血，金刚帝尊狂笑，他的大成金刚圣体可以承受帝尊宝器的攻法，可想而知他的身体有多坚硬，是吗？秦尘笑了一声，星空璀璨，身体之中六道轮回剑体之力悄然的运转，右手之上虚圣护腕也是暗中出现，顿时秦尘体内无尽的剑气凝聚，朝着金刚帝尊疯狂地攒射而来。噗噗噗，这一刻秦尘如同天界大日一般，龙形剑气化作长河滚滚而出，在虚圣护腕的加持下，真龙之气暴涨，疯狂地攒射在了金刚帝尊的胸膛之上。咔嚓的一声，骨碎之声响起，金刚帝尊惨叫一声，鲜血狂喷，在秦尘这一击之下，他的身体撑不住了，不过依然是没有杀死。你杀不死我的，我修炼的是大成金刚圣体，金刚帝尊嘶吼说道，不过此刻的他话已经没有那么自信了。这一个不少人都毛骨悚然，金刚帝尊乃是一位修炼了顶级炼体功法的帝尊，他的身体能够抵挡得住帝尊的暴气，但是现在竟然是被这真龙族的小子一击给轰碎了骨头，这是多么可怕的事情。哼，那就看看我到底能不能杀死你。秦尘冷笑，身上剑气涌动，和真龙之气结合，整个人像是化作了一条剑气巨龙，朝着金刚帝尊隆隆地碾压而去。嗖的一声，
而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突然虚空之中一道漆黑的影子一闪，紧接着一道可怕的寒芒暴卷而出，直接卷向了秦尘的头颅，是暗行帝尊。他一直在暗中盯着秦尘，寻找出手的时机，这一次他直接是针对秦尘的头颅发动了进攻，欲要将秦尘斩杀在这里。哼，早就等你多时了。秦尘突然冷笑了一声，冲杀向了金刚帝尊，身体瞬间一个转身，利爪架在了身体前，双爪之下这方虚空都仿佛凝固了，擦啷的一声将这一道寒光架在了利爪之上。什么？暗行帝尊心惊，他手中的漆黑利刃散发出了阴冷气息，哪怕是在出手的时候也不会散发出丝毫波动，是顶级的暗杀圣器。传闻这种匕首用黑夜族先祖的尾椎骨炼制而成，能和虚空的气息融合在一起，子承父，父传子，一代代的传承下来，这等武器用来暗杀最是可怕无比了。可现在这柄匕首被秦尘死死地架在了虚空之中，动弹不得。黑夜族的匕首都是黑夜族的传承之物，暗行帝尊如何能舍弃啊？轰的一下，他浑身暗夜之力涌动，道道虚无的黑夜之力旋转，要从秦尘的手中将匕首夺回。黑夜之力的确特殊，秦尘心中一动，这黑夜族的力量比之正常的力量的确特殊不少，带有一种隐晦的力量，能够将散溢出来的能量凝聚在自身，隐匿气息。可惜啊，那是对别人。秦尘在空间上的领悟如此之强，就算是黑夜族能够隐匿住自己的气息，但如何能够隐藏自己在空中的波动啊？并且这暗行帝尊还做出了令他后悔一辈子的决定，那就是不愿舍弃他们这一族传承下来的武器。呼的一声，秦尘用利爪牵制住了对方的匕首，整个人化身真龙，隐约间虚空之中一头巨大的真龙浮现而出，发出了怒吼咆哮，那真龙的尾巴凝聚可怕的剑光之下，化作了一柄通天的巨剑，朝着暗行帝尊猛地抽来，刺啦的一声，虚空之中龙气沸腾，带着令人窒息的气息，顷刻间来到了暗行帝尊的身前，速度之快甚至让暗行帝尊来不及反应。什么？暗行帝尊大惊，整个过程说起来漫长，实则只是在一瞬之间。秦尘转身钳制住暗行帝尊的匕首，然后化身真龙，龙尾虚影演化滔天剑影，顺势杀来，整个过程一气呵成，有一种巧夺天工的美感，但是落在暗行帝尊的眼中却是无尽的恐惧。轰隆的一声，他身形急忙后退，顾不得被秦尘钳制住的匕首，要躲避秦尘的杀招，但是却已经晚了。这匕首便是秦尘用来钓着暗行帝尊的鱼饵，当暗行帝尊没有第一时间舍弃匕首的瞬间，就已经是注定了他的结局了。虚空禁锢，扑的一声，秦尘所演化出来的真龙巨尾瞬间轰在了暗行帝尊的身上，剑气暴卷，暗行帝尊惨叫一声，整个人瞬间被轰飞出去，腰间出现了一道惊人的活口，鲜血淋漓，差点被拦腰劈断。他身法轻盈，气息内敛，在暗杀上手段可怕，但是却没有金刚帝尊的防御，如何能抵挡住秦尘的杀招啊？暗行帝尊心中惊怒，顾不得治疗伤势，就要遁入虚空之中，但是秦尘怎么会给他这个机会呢？空间领域施展，秦尘禁锢这一方虚空，暗行帝尊顿觉身形一滞，下一刻啊的一声，凄惨无比的惨叫声响起，暗行帝尊胸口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出现了一双龙爪，而暗行帝尊想逃都来不及，被这一双龙爪活生生的给撕成了两半。哼，想杀我就得有死的觉悟。秦尘龙臂一震，
暗行帝尊滚滚的本能和大道法则被秦尘收入乾坤造化雨蝶中吞噬，而后将那撕成两半的尸体一扔，冷笑说道：这不知道是暗行帝尊伏击秦尘呢，还是秦尘伏击暗行帝尊，但是此时已经不重要了。暗行帝尊只剩下了被撕成两半的尸体，事实上以暗行帝尊的实力，秦尘想要斩杀他并不容易，只可惜对方太自信了，三番两次的暗杀秦尘，结果被秦尘抓住机会，利用对方舍不得匕首的这个概念给对方布下了一个陷阱。